欢迎来到新闻频道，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赵丽颖，当幸福来敲。对话赵丽颖时，还是在夏天的横店。那段时间她很忙，备受好评的《幸福到万家》收官。回归古装的雨凤航正在拍摄，近期即将杀青。生活充实的她，让人很难将其与短片《你好》里程式化的林音联系到一起。不过这几项表演上的挑战，她都一一完成了。每一次有像幸福这样高难度的角色登门拜访，她都怀着期待，并且想要去征服，以此获得一次次成长，向更高的自我标准迈进。在短片《你好》中，我们会看到一个与过往作品里的形象截然不同的赵丽颖。她拍摄的第一场戏是在一个长方形的棺材盒一样的屋子内，一块半透明的白色纱帘将屋子一分为二，墙上的黑白钟表准确地指向11:11分。赵丽颖饰演的林音身着一身素净的白衣，缓缓地走到电脑前。她眼神空洞，手指机械地敲击着，这便是她的生活。时间周而复始地流入到失语与寂寞之中。这是个有些神秘又充满科技感的故事，虽然发生在未来，但和我们的现实生活有一种奇妙的关联。赵丽颖说，片中主人公林音与 AI 的关系很微妙，在赵丽颖看来，人与 AI 应该保持相依共存的状态。爱是高速发展的现代人类社会需求的产物，人类需要 AI 来帮助完成一些基础的或过于庞杂的工作，而 AI 通过人的指令和需求来获得存在的价值。在短片的结尾，林音与 AI 在思想上形成了某种意义上的交汇。林音有句台词：“我的身体就像我的房间，一离开它，我就拥有了全部。”这样富有深意的话，以及影片奇特的设定，深深地吸引了赵丽颖。这是赵丽颖与龚俊的首次合作，虽然时间短暂，但整体过程愉快又顺利。他们的对手戏并不多，角色间大多数的交流都是通过语音和文字，但在对戏的时候，两人却意外的默契。看得出，在拍摄前，他们对角色的行为动机与对彼此的情感研究得很细致。导演梅丽莹在开拍前非常详细地与我们沟通了整个创意和拍摄方案。这个故事的类型和风格是我之前没有尝试过的，很多场景虽然简单，但有很强的视觉冲击力，给了我们很多想象的空间。赵丽颖并不排斥人工智能，关于未来社会的样貌，她觉得有无限的可能。她向我们描述了她脑海中这样一个画面。在未来，大家都拥有瞬间移动的能力，陆地被更多的海水覆盖，人们都生活在透明的玻璃球中，在海洋上漂浮。也有很多人去到另一个星球或宇宙空间，发现更多生物的存在。若是真的有那么一天，也许各种疾病的预防和治疗，全球气候变暖，对地球以外生存空间的探测，这些科技难题也可以迎刃而解。在后场的间隙，赵丽颖坐在等候区的椅子上，安静地看着现场来往的人。她不太说话，但在目光流转间，身边每个人的一举一动都会被她那双灵动的眼睛仔细地观察到，并刻入脑海中。学会去观察身边的人，这是赵丽颖在表演上一直注重的。毕竟很多时候要塑造的角色与演员本身会存在一定的距离，这个时候就需要调取记忆中之前观察到的人物状态，做到心中有底，才能使呈现出的表演松弛自然。你好中的林音是这样，幸福到万家中的和幸福也是这样。这个夏天，赵丽颖用鲜活的角色向所有人证明了自己的坚持与表演方法是行之有效的。去相信幸福。刚接到幸福到万家的角色邀约时，赵丽颖的内心是有些期待的。何幸福是一个勤劳勇敢的农村姑娘，带领村民跟利益集团勇敢抗争，最终成为了一名村支书。
她的经历与赵丽颖的生活有着很远的距离，虽然人生轨迹不同，但赵丽颖觉得自己与何幸福的性格还是有趋同性的。我们都很真诚，也很执着。当然，幸福可能比我更加认死理，更加有棱角一些，追求的是真理、公平、公道。强大的主创班底也给了赵丽颖极大的信心和支持，尤其是导演郑晓龙在筹备过程中给予了她许多鼓励，让她慢慢打消了顾虑，相信故事，也相信何幸福，决定踏出自己表演生涯中非常重要的一步。接触过赵丽颖的人都会给出个性温柔的评价，但幸福生性直率，带着些固执的坚持。整部剧中有着大量吵架、争执的段落，每次拍这种段落前，赵丽颖都要和对手演员先试着吵上几遍，才能在正式开机后直接进入到情绪里。所以大家看到的那些幸福要个说法的段落，真的是赵丽颖一场又一场，一遍又一遍吵出来的。那种气愤与焦虑的情绪每天都会累积，只有在杀青之后才会彻底调整过来。在拍摄的过程里，我没有办法调整好自己的心态。本来以为今天收工回去之后会有时间稍微排解一下，结果再看明天的戏份，是让你更生气或者更难受的内容，所以就只能打起精神，继续迎接第二天新的挑战。幸福到万家并不是按照剧本顺序拍摄，而是先拍后半段来到城里的戏，再拍前半段农村的戏份，所以刚来到组的赵丽颖需要演出幸福积极向上的状态，每天认真工作，打扫卫生。转战农村拍摄后，表演难度反而加大了。拍摄环境并不算艰苦，但面对的琐事多了起来，人物的心理世界也起伏不断。通过这次的拍摄，赵丽颖深深地认识到，让所有人追求思想上的统一是很艰难的一件事情。幸福和万家人斡旋的过程，也是一次崎岖的对真理的追寻之旅。这可能是幸福到万家更深层次想要与观众探讨的主题。在拍摄完庆来在庆治家中摆烂拒绝找工作，幸福决定去上班的戏份后，赵丽颖杀青了。谈到当时的状态，她皱了皱眉头，陷入了回忆当中。当时我只想赶紧逃离那种生活，它太苦了，弄得我心力交瘁。因为确实操心，那时候已经瘦得不行了，每一个见到我的人都觉得我很憔悴。对于何幸福的感情，赵丽颖既心疼她，又敬佩她。幸福离我们的生活没有很远，她就是鲜活地生活在我们身边的人，没有任何外挂，也没有超越身边人的超能力。她有一种很了不起的心态，就是会思考自己到底能扛住多少事，能顶住多少压力。在这种情况下，她还没有迷失自己，清楚地知道自己要什么。前面我们曾经提到赵丽颖重要的表演方法是从身边的人身上汲取表演灵感，这一点在塑造何幸福的过程里同样适用。在她亲近的人中确实有一个与何幸福性格很像的人，就像何幸福能够主动和老板关涛提出自己要去考驾照一样，这位赵丽颖认识的亲友也在生活里做过同样的事。他很自然地成为了赵丽颖的观察对象，帮助赵丽颖更好地找到了角色的感觉。何幸福的品质在当下是可贵的，在与这个角色走完这一遭后，赵丽颖愈加这么认为。虽然很多人在最初看剧的时候会觉得何幸福是不是有点小题大做，毕竟大部分人都会像万家的公公婆婆那样，秉持着大事化小、小事化了的态度。何幸福在这种环境和氛围的影响下，还能坚持己见，这对于赵丽颖来说，在角色的刻画上，需要比其他戏有更加强烈的信念感。就在采访的这一天，幸福到万家播出了大结局，剧集收获了很高的关注度，而赵丽颖的表演也获得了观众的普遍认可。在整个剧集播出过程里，赵丽颖不太敢追剧，不仅仅是为了自己，更是为了幸福。到了结局部分，
幸福的生活过得越来越好，网友们也为幸福迎来了好生活感到欣慰。赵丽颖长长的出了一口气，大家觉得幸福的坚持是对的，这是令我最开心的事。从不相信世界上有何幸福这样的人，到相信他就是真实存在于我们身边的人，再到相信自己就是何幸福。戏内的和幸福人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而戏外的赵丽颖也觉得自己成长了许多，去收获幸福。现在回头看幸福到万家，赵丽颖觉得最大的收获是更多人看到了她身上的可能性，能让大家看到我在进步，有在想办法去发挥，去接近观众，这是我一直在演艺道路上追寻的目标。我没有把自己放在一个舒适圈内，在适当的年纪，在有足够的阅历的时候，我会选择一些有突破、有发挥的角色，带给大家不一样的感受。不仅是和幸福，包括《谁是凶手》中的神与野蛮生长中的许半夏，都是赵丽颖遇到的在心态上很匹配的角色。很多角色的到来需要靠缘分，同时也要靠争取。这几个女性角色从性格上来说都不完美，不会让大众100%喜欢，但确实反映了一种真实的女性性格，她们都给了赵丽颖耳目一新的感觉。当她看中了这个人物，就会以全部的努力去获得出演的机会。许半夏是一个比较有头脑也很爷们的女生，但她的爷们是不太计较小节，很多时候感性大于理性。因为是个商人，他可能比较看重物质，这一点与赵丽颖的追求完全不同。不过，就因为我们追求的东西不一样，才会有一些挑战。我很欣赏他，我没有他的能力与性格，最后能做成那么大的生意。成功的人都有着大局观和决断力，他的性格或多或少也会对我有一些影响。没错，影响是无可避免的。从最初无意间接触到这些角色，到后来被他们身上的可贵品质深深打动，生活中的赵丽颖也在慢慢成为这类更好的人，变得更踏实。在她看来，这是女性强大自身的重要砝码，女人同样可以活得有担当，而只有在有了责任感之后，才能鼓足勇气去承担更多的事。爱自己，有底气的去生活，去追求想要的东西，这些都是与和幸福、许半夏相处之后，赵丽颖所学到的。谈到备受期待的与凤航，赵丽颖表示，我要时刻保持好的状态，对自己的要求也比以前严格了一些。虽然我这次还担任了监制，但是到现场的时候，更多的还是与导演乃至大家配合着去完成，我只负责完成我表演的部分，会更心无旁骛一些。很多问题其实是大家一起去处理，每个人都各司其职，没有什么让我操心的。回来演古装戏，对自己的要求会更高一些，不能懈怠。在别人看不见的地方，一向温柔开朗的他，就是这样不断给自己提出更高的要求和标准。而这都来源于他对作品和观众的责任感，他不甘于重复，每一次在镜头前登场，都希望带给观众眼前一亮之感。我不希望别人像我这样，因为我觉得我对自己太苛刻了。我更希望大家保持积极的心理状态，愿意相信这个世界有更多的美好。赵丽颖心里清楚，放轻松一点也不见得是件坏事，所以她还是会不停地说服自己要放松，只要尽力而为，问心无愧就可以了。而这次与凤航中，她饰演的沈黎，就是在帮助她找回最自信的状态。沈黎是非常自信的，又是王爷的身份，潇洒率性，无所顾忌，投身于这次的表演之中。赵丽颖仿佛回到了理想世界，可以更畅快地驰骋。与凤航像是一个中转站，当下赵丽颖正携着沈黎的手，一起走向下一个站点。而我们在那里见到他时，相信仍是充满了自信与能量，熠熠生辉的。所以，幸福到底是什么呢？这是我们很想与饰演过幸福的赵丽颖讨论的。
赵丽颖很快给出了她的答案。我觉得幸福就是得到的东西是自己追寻的。我其实早就已经幸福了，我追寻的东西也得到了，已经是处在一种看个人还能做多少的阶段。我这个人没有很大的目标，每次都是先设定一个小目标，比如踏实的完成一部戏，付出最大的努力，就已经很满足了。如果戏和角色被观众所喜欢，那都是额外的惊喜。完成一件事情并获得很多收获，对我而言就是最幸福的事情。